今天啊，刚来到海边，就发现一条不知道是什么名字的鱼，我的妈呀，太吓人了！有小伙伴知道，在评论区说一下呗。你说它长这么长的嘴，吃个饭喝个水费不费劲呀？这个作品哪怕100个人路过，一个双击，1000个人路过，一个关注，我就满足了，谢谢。嘿嘿，小火锅们，大海退潮了，快上车，带上我的小夹夹 ，Let's go！ 这里啊，发现一串海虹，这个可是好东西啊，特别特别的鲜。这么好看的海五星就送给点红心的小伙伴们吧。看，这里又发现一个海螺壳，喜欢它的打个666。这迎面而来的是一只八哥，喜欢这个小可爱的打个666。石头底下有一只大的梭子蟹，收回家披上红色战袍。今天这么多螃蟹吗？这个有点小啊，收也带回去。这是个啥玩意儿？这还留了个墨西哥的发型，怪吓人的，不敢。好大的一块海带啊，我的天哪，这够我吃个年了半载的了啊。这纯天然的，就是这个颜色，收了。小螃蟹你别跑，你要去哪儿？哎呦呵，还要钳我。这个头不大，这个钳子倒是不小。这就是招潮蟹，有个鼓包，看看是个啥呀。白蛤蜊啊，太小了。这儿还有一个，是个螃蟹吧，又是个蛤蜊。大文蛤都带走，我去，刺水了，要跑就跑。哎，截住它了，它跑不了了。这是个好东西啊，大海里的肾宝片，小海葵一枚。在沙滩上发现两只六角恐龙，一只粉红色的，一只橙色的啊，听说他们是远古时代的活化石。这是个海螺吗？麻麻赖赖的，我在吃石头，收了。在这个石头底下看到了吧，这儿有只赤甲红啊，好像睡着了，还是挺大个的。这个海胆晒的刺都没有了，都秃了皮了，不过还是挺好看的，带回去吧。这儿发现一只派大星啊，这个挺胖乎的，呵呵，在海边挺多的，这样的是不能食用的。有个小伙伴让我找一只活的水母，说找到后啊，就让全村人都关注我。呵呵，小伙伴你在吗？晴空万里啊，大海退潮了，走，咱们出发赶海喽。看这儿有好多海鸥的脚印啊，这边发现一个小蛤蜊，海鸥居然没有吃掉它。站住吧，你个小星星。一只紫色的小星星，这应该是个猫眼螺吧。哎呦我去，这舌头真肥哟。这皮皮虾又调皮了呀，收了啊，回家给你找个女朋友。什么玩意儿啊，怎么长这样，都晒秃了皮了。嘿嘿，上货了啊，大螃蟹我的最爱。哎，这好像少了一只大钳子。哇塞，好漂亮的扇贝啊，紧紧的抱在一起啊，这是秀恩爱的吗？在这里又来一个。哎，这也是个一个独臂大侠，还是个孕妈妈，放了吧。这样的贝壳一定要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，这是我今天赶海啊捡到的贝壳，摆了个造型，喜欢这些小可爱的打个666。嘿嘿，大海退潮了，今天来了好多人，带上我的金刚狼爪出发。 Go go go， 一下来啊就发现一个螃蟹，哒哒哒哒哒，丢丢丢，嘿嘿，哇哦，两只派大星哎，送给我捡小红心的小哥哥小姐姐们。哎哎，这一个漂亮的小罗罗，送给我捡关注的小伙伴们。嘿，就这一片海滩，就这俩海螺妞，一点都不背人，就这么张狂。哎哎，掉了掉了，现在的八爪鱼都这么傻了吗？大脑袋都露到外面。哇哦，这个海螺壳好漂亮呀，还是送给我双击和关注的小火锅们。